嘿，大家好，今天要分享的绘本故事是《遇见春天》。马库和马塔是一对双胞胎兄弟，他们刚从第一次漫长的冬眠中醒来，还没有出过家门。他们把脸贴在窗户上，向外望，灰色的天空下，棕色的枯草，光秃秃的树枝在风中颤抖着。一打开窗户，冷风就刮了进来，嗖的一下吹到了马库和马塔的小鼻子上。马库叫道：好冷！马塔赶紧抱紧爸爸的脖子，也叫道：好冷啊！哈哈，外面还是冬天，不过用不了多久，春天就要来到这片森林了。春天要来？马库和马塔齐声问。是啊，春天一来就不刮冷风了，天气会变暖，小草的嫩芽会从地面上钻出来，光秃秃的树上也会长出绿叶子，还有红色的、黄色的、五颜六色的花，花朵很香，所以春天的味道也是香香的。爸爸给他们画了一张画，妈妈也走过来，高兴地说：蝴蝶会围着花朵翩翩起舞，还有春天一来，森林里冬眠的伙伴们都会出来，马库和马塔也一定会交到朋友的。真的吗？马库和马塔已经等不及想看看春天的样子了。第二天早上，马库和马塔向窗外看去，太阳露出一点点笑脸，冷风停了，小草和树枝都不再颤抖了。春天已经来了吧，妈妈？马塔问。是呀，也许它已经离我们很近了吧，妈妈说。我们能去找春天吗，爸爸？马库问。好呀，不过外面很冷，穿暖和点再去吧，爸爸回答。我们走啦！一开门，冷空气飘了进来，马库和马塔的耳朵轻轻抖了一下。走喽，走喽！他们俩兴高采烈地出门了。春天来了吗？马库用手摸了一下地上的积雪。哎呀，真凉！马塔凑到河边，用手指碰了碰河水。好凉呀，马库！喂，我们再去那边找一找吧。好。小草的绿芽钻出来了吗？马库扒开了落叶，马塔掀起了石头，往下看去，可什么也没有发现。春天，你在哪里呀？马库大声喊。我们来找你啦，春天！马塔咚咚咚地跺着脚喊。就在这时，真吵，这是谁呀？这么大声！从马塔脚下传来了声音。一个小脑袋从地下探了出来，满脸睡意。马库和马塔蹲下来问：喂，你是春天吗？啊，我是青蛙。青蛙眨巴着眼睛说：什么呀？你们俩已经睡醒了？还是很冷嘛。春天还早呢，我还要再睡一觉。青蛙很快地说完，就缩了回去。他生气了吧，马塔？青蛙先生说春天还没来呢。不过咱们还是再找找吧，马库。好的。绿叶子长出来了吗？马库爬到树上去看，还有干巴巴的树枝伸向天空。看了看四周，也没有绿叶子。马库咚咚咚，踏踏踏地敲了敲树干，树皮很粗糙，马库的手心有些痛。红色的花开了吗？马塔拨开枯叶，刨开地面，可什么也没发现，
硬邦邦的土地弄疼了玛塔的手指。喂，马库，找到什么了吗？玛塔站起身，晃着大树问。没有，什么都没找到。喂，玛塔，再使点劲，用力摇。好啊，大树哗啦哗啦地摇晃起来。嘿，玛塔，快上来，好玩极了。好，玛塔也爬上了树。他们俩张开双脚，用力地在树枝上蹬着。春天，你在哪儿？哗啦哗啦。春天，你还没来吗？哗啦哗啦，他们正玩得起劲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地震吗？啊，地震！树干上一扇小门里探出2个小脑袋。啊，喂，你们是春天吗？马库和玛塔一起问。啊，我们的名字不是春天，我们的名字是鲁鲁和露露，一对双胞胎睡鼠。真讨厌，还这么冷呢。春天还早着呢。呀，你们也是双胞胎吗？我是马库，我是玛塔。是吗？等春天来了再来教我们吧，马库。春天来了再和你们一起玩，到时再见，玛塔。说完，门吧嗒一声关上了。马库和玛塔一路小跑，跑上了一座小山岗。有点热了，玛塔。有点累了，马库。他们俩一屁股坐在地上。春天还没来呀，马库失望地说。是呀，他什么时候来呀？玛塔抱住膝盖叹了一口气。就在这时，咦，那儿是什么？突然，马库站了起来，指向山下的小路。有个小小的身影从路那头走了过来。玛塔，看，绿色、红色还有黄色，那个一定是绿叶和花朵。在那上面飘来飘去的一定是蝴蝶，马库。他俩看着对方齐声说，是春天。马库和玛塔连滚带爬地跑下山岗，来到春天身边，一股香甜的气味飘了过来。爸爸说过，春天的味道是香香的，就是这个吧。马库和玛塔想。哎呀，小黑熊双胞胎，你们好。春天笑着说。你好，你就是春天吧？我们一直在找你呢。马库说。接着玛塔也问，红色的、黄色的，漂亮的花，还有香香的味道，你一定就是春天吧？马库和玛塔的肚子咕噜咕噜响了起来。嘻嘻，你们在说什么呀？哦，香味，因为我带着这个呢。春天从小竹篮里拿出奶油蛋挞和草莓蛋挞，分给了马库和玛塔。给你们吧，我和妈妈一起烤的，软软的黄色太阳蛋挞，脆脆的红色花朵蛋挞，2个都很好吃。捧在手心里，蛋挞还是热乎乎的，甜甜的香味飘进了马库和玛塔的小鼻子。哇！马库和玛塔瞪大了眼睛盯着蛋挞。我要去外婆家啦，一定要趁热把蛋挞送过去。小熊，下次见面时再一块玩。春天说着挥了挥手，蹦蹦跳跳地走了。马库和玛塔也向春天使劲地挥手，然后一口咬住了蛋挞，又软又松脆，香甜的味道在嘴里飘散开，好吃得不得了。真香呀！马库和玛塔相互看着笑了起来。我们见到春天了，在森林里第一个见到春天的一定就是我们了。把春天给我们的蛋挞也分给爸爸妈妈吧。春天来了，真的很开心。马库和玛塔学着春天的样子，蹦蹦跳跳地跑回家了。